AK-4 其伤害不错，但子弹比较少，钻弹时间比较容易被丧尸攻击。哎呀，刚说完就变丧尸了，还是这把 N29 好，伤害虽然一般般，但子弹超多啊！你看我突突突突突，怎么射都射不完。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被丧尸抓了。Oh!